主材料4个橙子，挤压它们，获得450毫升的橙汁。取300毫升橙汁来做橙汁糕，剩余的可以直接喝。我家小孩比较挑食，只喝新鲜的果汁，自己做健康又营养。将果汁倒入过滤器中，去除大部分果肉。果肉不要浪费，可以直接吃掉。将1到2汤匙的枫糖浆加入到300毫升的橙汁中，取决于橙子的甜度。搅拌均匀后加入33克的玉米淀粉，然后搅拌均匀。倒入锅中，中火煮，不断搅拌，直至混合物变稠。橙汁糕有消食去油腻，增加机体抵抗力，增加毛细血管的弹性，降低血中胆固醇。高血脂症、高血压、动脉硬化者常食橙汁有益健康，还有清肠排毒、治疗咳嗽感冒、防癌等功效。准备一个容器，涂抹少许玉米油，倒入煮好的橙汁糊，用抹刀抹平，轻轻晃动一下，避免底部涂抹不均匀。冷却后盖上盖子，放冰箱冷藏3到4小时。轻轻将边缘从容器中拉开，一下就可以脱模了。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，蘸上椰子粉或者椰丝就可以了。感恩吃素 Thanksgiving vegetarian